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明实验室。话说你们那边热不热？反正我们这几天真的是太热了。前一段时间一直在下雨，然后这段时间放晴，感觉温度都是有35、6度左右啊。大家应该能发现，我现在是变得特别黑。你看我的胳膊，这今天还好了一些，就是前几天去钓鱼，其实是阴天，我还是晒成这个样子了。所以这个紫外线真的太强了。所以我们今天来测评一款网上比较火的一款这个太银防晒伞啊。今天来看一下，是不是撑起这把伞真的就是没那么热了？是不是真的就是能减少这个紫外线？话说你们那里多少度？反正我们这边50、60度，35、6度啊！以前一直不理解为什么没有出太阳，女孩子还撑着一把伞在外面，现在终于明白了。因为虽然没有太阳，但是紫外线还是特别强烈。哇，这个包装还是挺精致的，挺好看的，银色的包装。今天来一个比较业余的专业测评啊！哎呀，挺结实的。哇，这里伞也是银色的，跟这个盒子挺搭的。像平常如果大家拆了这种废弃的盒子不要扔啊，可以收纳这个袜子，挺好的。哇，这个包装感觉有点好啊。这可以当一个手套。然后这里有这个吊牌，上面有这个使用说明，还有这个参数啥的。这个是自动伞，这里有这个收纳的这个说明啊。这个还是挺细心的，所以说你如果没用过的还是需要看一下，因为第一次用你不小心按到这里还是会吓一跳。它这个按一下就可以啊，它自动伞的。哇，它这个伞跟我们一般伞不一样，它表面有一层这个银色的这个涂层啊。说实话我不测，我感觉这个肯定是有这个防晒的这个效果。我们平常的伞面都是那种黑胶伞面的是吧？这个感觉就像是一层这个银色的金属漆一样，摸着还是挺光滑的那种，有点像丝绸，像这种传统的伞摸着上面就感觉有颗粒感一样。这个就很丝滑那种，然后这个绑带真够宽的，感觉有1、2公分啊。好了，我们先直接测一下这个伞布的这个防紫外线能量。这个紫外线的话，照一下它就会变颜色，变成这种紫色，像这个紫外线含量是极强。一朵花，所以一般的雨伞是不具备防紫外线能力啊，它只能遮风挡雨啊。那我们试一下这种伞吧。说实话，我不测，我感觉应该也不会差，毕竟这个价位了。哇，看到没？跟我猜的没什么两样。所以我拿出来看到这个伞布，我感觉应该不会差。这把是我以前测评的那个自动伞，说自动伞我用了一段时间，我感觉还是挺不错的。至少这个收伞的这个速度啊啥的还是挺快的。如果突然下雨的话，说实话可以赶人一步，少淋几滴雨啊。感觉1秒钟。收伞的话稍微麻烦一些，你需要压一下。里面这个伞面是这个绿色的。然后这个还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，大家应该能看得到，它上面有一个就像我钓鱼的那个雨伞一样，它上面有一个这个天窗啊，这个天窗可以通风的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效果，待会我们也试一下吧。然后这个材料的话，这个中棒是不锈钢的，它这个伞骨的看着应该是铝合金的，我用吸也吸一下，吸不住啊。不锈钢的好处就不会生锈。好了，我们先测试一下这个重点吧。刚测试的那个防紫外线能力还是没问题的。先看一下它的通风效果，还有这个降温效果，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它宣传的那么好。我想到一个好办法，因为这是我以前测评的那个空气加湿器啊。然后这个也是以前测评的这个风扇，待会我们用这个风扇模仿这个自然风从上面吹，然后这个加湿器就放底部，看一下这个水雾会不会吹走啊。我记得以前你们说这个在房间里面不要撑伞是为什么呢？然后风的话是通过这8个这个口子啊，这个口子进去啊，然后再通过这个白色的纱网这里出来啊，所以让空气流通啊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这个就对着那里吹啊，待会我们这个风扇就对着这个口子来吹。先开始说啊，1、2、3。能明显看到这个水雾就被风吹走了，我们再移走看一下，看，再把这个风扇放上去，看，说如果有风吹过来的时候还是挺实用的。我们明天再试一下这个降温效果吧。我们放这里2个小时吧。现在这个地面温度将近50度啊，哇！伞的表面温度51.7，然后再看一下伞里面这一侧温度是多少？45度。我们再拿一把普通的雨伞来对比一下，当然只是普通的雨伞，不是太阳伞。好了，我们再过1、2个小时再过来看一下吧。你看我的胳膊，我的脚呢晒得脱皮了，你看，紫外线真的是太强了，真的。已经有2个小时啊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温度啊，底部温度是多少？36。然后看一下这个41左右啊，然后这个表面的温度37。确实这个防紫外线能力，这个隔热效果还是挺好的。其实这个最主要的还是这个伞面是涂了这个银胶一样的这个涂层啊，这个防紫外线效果还是特别好的。反正夏天女孩子还是少出门吧。这个价钱是89块钱一把，
说实话比一般的这个伞还是贵一些。但是一分钱一分货吧，这个防晒效果还是挺好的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太银防晒伞就测评到这，如果大家喜欢的，就要评论点赞转发。好了，拜拜。